哎，你能不能对我有点尊重？泰勒风，你恐惧吗？班长伯要做吃的了。哼，我这个已经做的比往常更好吃，虽然以前做的也很好吃，但是这次会更好吃。然后我要把我这里做的全都抽奖送给粉丝，让他们一起分享我的美味，不是一起分享我做的美味。拿饼干给他吃干嘛呀？买错了，咱们应该买苏打饼干，结果买了个酸奶苏打饼干。你尝尝。你不是让我尝尝吗？你看看小毛可以尝尝，有屁！好吃吗？好吃吗？你给我尝尝呀！馋死了都要！这一丁点儿。走吧，下楼吧。好了吗？看你傻。就最普通的饼干就行了。这个。弟妹，你又找到新家了，弟妹。需要我帮忙吗？班大叔都在这儿了，让你帮忙。我怕别人不能吃。我们粉丝吃到之后都得开心的哭出来。抓云，这个用抓云吗？It was a teenage wedding and the old folks wished him well. You could see that Pierre did truly love the mademoiselle. And now the young monsieur and madame have rung the chapel bell. 我觉得我今天做的这个雪花酥是仅次于锅包肉的第二件作品，巅峰之作，代表了我厨艺的质的飞跃。你觉得呢？怎么那么敷衍？还没尝呢，哪知道好不好吃啊？光看外形就很好啊，先放在那儿，它需要放置一会儿。我们下面做蔓越莓饼干。 It worked out well. C'est la vie, say the old folks. The culture show you never can tell. They had a hi-fi phone, oh boy, did they let it blast. 700 little records, all rock, rhythm, and jazz. But when the sun went down, the rapid tempo of the music fell. 现在蔓越莓饼干在冰箱里等待成型，然后班长伯向我发起了挑战。什么叫发起了挑战？就是挑战我呀！我们两个要来一场召唤师的世纪大对决，霸不霸气？看看。我们俩要打一场1v1。欢迎来到王者荣耀。First blood. Double kill. Triple kill. Quadra kill. Penta kill. Aced. It's the dream. Victory! 输了，你耍赖，我没有耍赖，你就耍赖，你拿个刺客打加伦就是耍赖，没有耍赖，你耍赖，没有，你就是耍赖，笨蛋！你就是耍赖。我今天要开始切雪花酥了。看，好了，第一份好了，雪花酥已经完成了。礼物已经准备好了。哎呀，开心。这是怎么回事吗？哎呀，怎么都碎了？不然我们就做曲奇条吧。
啊？就是咱们用手把它捏成条，不已经是条了吗？捏成小曲奇饼。哎嘿，神经病啊！不行，这样你看，哎，直接烤这一条不行吗？你这也太敷衍了吧！你这哪叫饼干？你看我做的多成功，再看看你做的，你在敷衍我可爱的粉丝呢。不是这产品内容是一样，原料是一样的，就是丑了一点儿，那不然切不到。那你这么说，弄点面粉，弄点黄油，再弄点那个蔓越莓，一起倒在嘴里吃，切不动怎么办呢？你切散，一切就散怎么办呢？再厚一点，再厚一点。哎，这不切好了吗？哎，为什么呢？ A few moments later. 那蔓越莓饼干就不送给你们了。不忍心送了，觉得你们也不会吃。这个失误在哪儿？我们总结了一下，是因为蔓越莓的块儿太大了。对，切的时候一切就散，一切就散。虽然是我负责切的，但为什么我没有把它块儿切得更小一点呢？因为李文达说不用切那么细，后面切的时候还会把它切碎的。我不知道这个蔓越莓干那么硬。好了，去烤它。好，哎，等会儿你别走，你失败了，我成功。好的。哼，以后你再说我，李文达，你再说我做的什么黑暗料理，泰德都吃吐了。你看看你自己做的，我自己做的，他没吐啊。那还没到时候呢。你看一会儿泰德就吐了。Yuki， 香不香？香不香？香不香？香吗 ？Yuki， 香吗 ？Yuki， 香不香 ？Yuki， 香吗？那还挺香的。哎，做出来比切的时候面相好一点哎。肯定的呀，烤完尝一口，过来，我给你放。没什么蔓越莓的味道，就是饼干的味道。白糖没有化开。这个饼干我们陆陆续续做了6个多小时，马上7个小时。买一包不好吗？以后可能不会再做饼干了。Yuki， 给你尝尝我的饼干，你想不想吃 Yuki？ 想吃吗 Yuki？ Yuki 先跟大家说拜拜，看这儿 Yuki， 跟大家说。社会眼怎么的了？我去，这么哎，对不起，这是怎么来着？不要拿它弄了。英文好乖呀。